来，爸爸，你写一个人的名，你用口我看一下，好不？哎，安尼，安尼。你口下字体是无方口啊，是安尼念红体啦。啊，是天啦吼。啊，搁夹一支竹竿甲提啦。提叫王提。对啊，这个叫提。哦，这个叫提。对啊。提提，安尼吼。啊，伊个因，我因过，因过当我是做工课，做农，哎农，自己做工课吼。啊。啊，只工课来做袂啥了，啊，着看起头尾着爽我。今日我讲夹竹竿甲提咧，伊甲提咧，提好条，安尼通去做工课，才会当做甲了安尼啦。较袂后，较紧后啦，啊，这个也做提。哦，这个的名，这个的意思就是听听，了解这个啊，这个啊，天个听嘞，我这听。天听嘞，是日头听嘞啊？那天听嘞，是日头听嘞啊？啊，都关天啊，听嘞啊，日天日头听啊，都这个都听啦。嗯，有得嗯听。了。啊，真正有这个人。有。即个因为较早工商开饼店。开饼店，啊，即卖嘞？这老啊无。应该是照顾啊，老爷，好好，王庭，好，好。